噜。青蛙加油，青蛙加油，让我保你。我家开了球池啊。小吃摊就吃啥子儿？芒果豆豆。哦，挖起二儿爽，好哎。太给了。吃过这好久没有吃过你炸猪肉了。这豆儿卖了就锅原猪肉给没炸哇。哦，要的，对对。我念火辣子。是要经常放你们两个呀？他吃都熟了，夹在一处了。这行吗？背几口。好。快走，我现在手链要走了。吃熟肉了。打把水。娘芒果是锅20元肉。好。芒果，你几元的芒果鸡丁鸡蛋踹哇？哎呀，这下3个。够了。然后少点的芒果。哦，芒果，这是这个。在家里，在家里。这个要得了。我香。还胖到。放肉皮，来，我也帮我打个粥。哪要看你请我们吃啥哇？